我刚刚还有听我说你怎么瘦这么多？见面先握手寒暄对方近况。馆长陈志翰在新北办的一年一度健美比赛，邀立委黄国昌和吴宗宪出席，蓝白致辞，好默契。我跟馆长约好了，等他台北馆开始以后，我也要跟随馆长的脚步，好好去练一练。那我想说，我们两个去试试看，之后看看明年有没有机会报名。不止在立院有法案合作，现在连健身都要相揪。黄国昌积极抢攻年轻票，还和曾是市长侯友宜的法制局长吴宗宪保持密切互动。难道是想在2026新北选战盼和侯友宜有合作空间？我觉得自然就好了啦。朱市长他长期以来一直来支持这个活动，我们大家都乐见，那没有必要把这样子一个好的体育活动抹上太多政治的色彩。要大家别太多联想真的难，因为这场活动馆长也把侯友宜找来，黄国昌特地等到侯友宜来了才要离开，这尊侯意味很浓厚。市长，那个国昌老师好像在会场一直等着你没走，那个2026那个新北有可能跟他合作吗？相较去年大选馆长挺柯，同样活动两人大多没啥互动，今年两人在台下颇有话聊，好交情似乎依旧在。看看黄国昌见到侯友宜来了，直接挪位子到他的后面，若他出战新北会相挺还是力促蓝白合？哇，现在健美比赛都要问这么辣的问，我觉得到选前我们再好好的聊了。现在的重点大家先不要拉到2026年了，还那么远。选战时间到了，蓝白有人选再来说，只是侯背后的位置不少人抢着坐。 TVBS 新闻苏凯晨、许家瑞、李宗泽 SNG 小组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